喝水也会胖，只因没睡满多久时间。一天没睡满几个小时，连喝水都可能会胖。A 5.5小时 ，B 6.5小时 ，C 7.5小时。6.5小时，我自己的话，我没有睡满6个小时，我就会觉得很疲倦。难怪我今天这么累，真的没有睡到这样子会喝水，有时候胖的话，他就知道我不是做美食节目胖的啊。今晚9点，东森综合台《全民新攻略》。